嘿，大家伙早喽！4月1号星期二，4月的第一天。今天是我第4个训练日，我一般是4天休息1天，但是因为明天周3是合练的日子，加练1天。但是咱们还是按照惯例，今天回评论，还准备了小条。这个月只有一场70公里的训练赛长距离，所以这个月趁着夏训之前，把跑量顶一顶。说到夏训，大阪我出来的时候6摄氏度，同时间北京9摄氏度，看看樱花吧。怎么样？樱花拍出来还行，今天还是阴天。咱们就开始回评论。那天麦盛的早餐跑遇到那位小兄弟，20岁，最后他真的像他说的一样跑了一个238。那个天气他是第2次跑全马，上一次2小时51，前途无量啊！20岁，而且大家弹幕也都说，就从人看上去不是特别有训练痕迹，也可能太年轻，还有点那种娃娃脸的样子，不知道将来会怎么样。有位小伙伴问说，看我轻松跑，比方说像现在步频就这么高，那快的时候是多高呢？快的时候好像也差不多。像我全力以赴的马拉松，大阪马拉松，大家可以去看复盘节目，好像平均是200几，最快的时候210几。有好多小伙伴都想了解怎么提高步频，我的观点是说，不用刻意的去练。就大家刚开始跑步的时候，步频都不会太高。我印象中，我刚开始减肥跑步的时候，差不多170多。今天有点风，大家见谅。后来就180多，慢慢的就越来越高。就这是每个人的特点。我是因为可能髋关节不够灵活，力量不太行，再加上身高比较矮，就这样了。如果您刚开始跑步半年1年，步频170多，完全不用管它，你跑跑可能就好了。也不能说好了，170多就挺好的。就业余爱好者就跟打乒乓球似的，好多都是野路子。你看那些公园里打球的大哥们或者大爷们，那打的都棒着呢，对吧？但是他哪个动作，你说你放到标准的来说都不一定标准，是不是？我的观点就是，业余的玩什么就是玩一个高兴，然后尽可能的在自己能力范围内找一找科学，找一找技巧就好了。差不多就是每个人的小天花板达到了。下一个，下周好像是4月13号吧，副中心马拉松，说能不能在这周3，就是明天，用高驰的体测测一个？我觉得不是太有必要，因为
如果您按照正常的训练周期加上减量，那这周应该感觉就是体感的状态一般。您测完以后，万一我说万一啊，它下降了没有上升，那不是给自己增加烦恼吗？而且那个体测的强度，虽然他们调整过，没有最早那版本那么顶了，但是也挺顶的。这周还是以轻松跑为主，然后穿插一次的短间歇，找速度感。然后这周末呢，可以来一个，比方说10公里，比马拉松配速快几秒，去找感觉就可以了。就别用那种测试来给自己找不必要的烦恼，因为你不一定是好结果，也不一定是坏结果，不要去赌它。马拉松赛前，我觉得心态对普通人来说最重要，因为你这硬件，你这身体是什么样就是什么样了，它不会就唯物的，它是，但是唯心的东西特重要。你可能上了赛场以后这些就忘了，但是你还是希望能最后这10天过得开心点，别那么焦虑，别那么紧张，对不对？另外就是小伙伴们还是有疑问关于怎么给自己的马拉松定配速目标，这确实是挺麻烦的，因为我们平常训练不会跑42公里，也不会总跑马拉松配速，有时候对自己不确定，对吧？但是现在这个办法对春季赛季来不及了，有点。我之前分享过很多次，就是赛前3周到1个月，最长别超过1个月，最短别短过3周。您来一次30公里自测，就是全力以赴，按照比赛那么跑，按照比赛那么补给。可能补给赶不上比赛那么舒服，但是也得有，至少能量胶和盐得正常吃。如果您测试的气温环境和比赛差不太多，这个全力以赴的30公里的配速就是比赛的目标配速。比赛可以比这个30公里慢3到5秒，前提是全力以赴，并且这30公里呢到最后没有掉，或者勉强觉得最后2公里有点难顶。如果您从20公里就开始掉了，那就还得减。如果您跑完这30公里觉得没有尽全力，那比赛的时候就有点尴尬。您可以按照这30公里的配速跑，然后到最后再加一点，差不多就是这样。但是这个办法，这2年的大阪马拉松我都没有做，因为大阪马拉松前1个月都是大阪的半马，那半马强度就巨大。但是这2次半马都给我巨大信心，因为对普通人来说，其实没有了解您的教练跟着您的话，你是不知道，就是不是很容易知道自己的真实水平的，就只能用笨办法，用测试的办法。所以有的时候专业运动员真的是，跟普通人不一样的，不管是选材上还是人家从吃到练到成绩，都有人给你心里有一个底。岔气儿，有小伙伴说比赛到32公里岔气儿了，坚持不住。我觉得，我不知道您说那岔气儿跟我说那岔气儿一样不一样。我说那岔气儿就是常见的，小时候上体育课跑步容易的那种感觉，就是下腹部差不多是那个胯骨轴以上，然后肚脐横着这一条，有时候左边，有的时候右边。这种岔气儿其实是能顶的，就是它就是单纯的疼，而且这个疼呢，也不能算是刺痛，可以接受，就至少我可以接受。你要有一个小办法，就是你使劲的吸一口气，使劲的呼一口气，呼的时候往里嘬肚子，会有缓解，耽误大概10米左右的配速。还有一个办法就是向上伸手，就是你哪一边岔气儿了，就把哪一边胳膊抬起来，使劲往上伸，抻一抻，会有效果。但是不可能一下就解决，
大概要有个2-3公里的调整时间。但是我还是判断就是这种普通的岔气儿是可以顶住的。还有一种就是我说过分享过3次，一次是20年的无锡，一次是不对，是去年的大阪和去年的神户，我都经历过的。就是胸部，就肋叉子这儿、肋骨这儿，对，右边我都是右边，就突然剧痛，感觉这胸腔抽筋儿了，然后吸不进气去，那个疼是忍不了的，那个疼牺牲300米左右慢下来，但是那个慢下来调整一下呼吸，它就能好。好了以后呢，我的经验是并没有再复发。当然了，这几次都是比赛快结束的时候，就最后复发不复发我也不知道。没有什么秘密，也没有什么妙招，但是我几乎从来没有在比赛3公里以后岔过气儿，就是你身体活动开了就不岔气儿了，就是一开始。所以我说比赛一开始很容易出问题，第一是热身不到位，第二是你可能一开始节奏变化快，左右要变道，要超人，要加减速，这时候很容易岔气儿。所以就跟昨天我说抽筋儿那事儿似的，就是一开始这2-3公里，心里稍微想着点这个事儿，就会好一些。还有下一个啊，说突破了300公里1个月。感觉就是一个坎儿过了，就一个窗户纸捅破了。还有说这感觉特别好，这位小伙伴就是这样。好多自己觉得以前完不成的事情，你完成一次，第2次就不是事儿了，就是这样。但是现在开始加跑量的小伙伴，为了夏训的小伙伴，一定注意捕捉身体的信号，不要受伤。就像上周末我会员节目说训练负荷，有小伙伴说特别对，就是重点关注短期负荷，持续关注长期负荷。长期负荷慢慢的增加，让身体更能承受更多的训练，而短期负荷如果增加的过猛，就要小心有受伤的风险。我觉得那位小伙伴说的特别对。然后小伙伴说轻微生病，有点嗓子疼，没有其他症状，能参赛吗？如果是目标赛事，或者说您已经全都定好了，必须要跑，那就跑呗，一般没事儿。这次无锡见到的、认识的小伙伴们，也有正在感冒康复中上场的，上场就上场了，大概率不会有事儿的。你说什么事儿没风险？什么事儿都有风险，对吧？就我的判断是，像比方说我平常的训练，只要我不发烧，没有很严重的被动的咳嗽，所以被动就是突然的，你不是你自主的。主动咳嗽就是我嗓子不舒服，想咳一下，就不发烧，没有被动的咳嗽，就没问题，稍微留一点力。现在都是密集的赛季，而且这个换季，尤其是像北方北京天气比较干燥的时候，有可能会有比较容易感冒的，就感冒风险会增加。但是普通感冒只要不是流感没事儿的。你看我差不多比完赛周一感冒了，症状最明显的那一天是周2，然后周4回来的那天就已经好了。就普通感冒对经常运动的人来说不是问题，在赛季期间刻意的补充维生素 C 是有帮助的。然后是最后2个，第一个是想跟大家分享麦盛那个液氮，那个是挺棒的。那天跑完，就我节目里也说了，大家跑完马拉松小腿有时候你蹲下去穿鞋，或者稍微一勾脚尖一蹬地，有抽筋儿的那种状态，对吧？那天在那个弹仓里，它底下垫了
那个垫高的东西，根据每个人身高。但是我那上一位出来以后我也没换，我进去以后得稍微垫上点脚，什么事都没有，而且零下150度，但是感觉那个冷其实就比方现在这气温，如果不穿衣服那状态差不多，就很神奇。它跟泡冷水不一样，它是又冷了又没有刺激。而且那天晚上睡得也还行，很少见的这种强度比赛之后，当天晚上能睡超过5个小时。我一般这2年强度大了以后，当天晚上差不多睡3个小时就醒了，就再也睡不着了。最后一个就是关于场地赛，我那个大阪 Masters 那个报名，那个田径组织报名成功了，拿到了永久号码，已经报名了4月29号的一场在长军公园体育场的5000米。最近还得到体育场去试鞋，找钉鞋的感觉。这边有这种专业的场地赛真的是挺难得的，就面向普通人的。而且大阪 Masters 这个报名门槛低，就5000米的场地赛要求是30分钟关门。那个大阪路上竞技的那个，除了4月的这2场以外，都是要16分半关门，就你得有16分半以内的成绩才能报名。我估计我没戏。这边这种你别看比赛水平没有那么高，但是都特别当回事儿，对鞋对各种要求都跟你真正去参加那个田径比赛是一样的。这也是我人生第一次，这是我人生第一次在场地跑5000米的比赛，跑过5000米，但是没跑过比赛，还是很期待的，争取报名能成功。因为他们这儿报名都是就是邮局汇款，然后寄报名表，就不是在线的，还得看看怎么能确定报名成功呢？行吧，准备的评论都回完了，咱们训练后再见，加油加油！4月1号星期二清晨7点半了，训练结束，轻松跑一个18公里，匀速4分58，平均心率141。今天稍微有点累，因为这2天还在做力量训练。对了，补充一个问题，有小伙伴说每周休1天，休完那天做力量训练之后肌肉都特别疼，为什么？我说就是力量训练1周1次有点少，对于跑者力量训练不需要太强的负荷，但是呢要就是持之以恒。就有时候我会发现，比方这段时间偷懒了，比方说这段时间只练腿不练核心，猛的一练第2天就挺疼的，就是这么回事。今天回的评论，你看我回评论就会把重点写一个胶布，这就是最便宜的那种绩效贴，贴在胳膊上，这样就不会忘。我们都是不出任何意外都是第4个训练日来回评论。明天是周3早晨合练的日子，还不知道课表，我们课表都是这个月第1次的时候发这1个月的，然后差不多就那几种轮着来吧，然后明天咱们还能再见。行，那就不跟大家多说了。最后祝大家能努力生活，健康平安，咱们下回再见。